大家好，这里是电子技术实验。我们现在看到的这是一个功放的电源，这个电源采用的是开关电源的形式。这个电源现在的问题是驱动控制板上电保护，这是粉丝反馈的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如果强制上电的话，也就是把保护切断，开关管工作一会儿就发热炸关。其实保护和发热炸关之间呢也有一定的关联，比如说过流，那么也会引起保护。但是驱动板的保护可能是有多个保护信息来源，所以具体是什么样的保护现在还不是太清楚。好，下面我们把这个驱动板取下来查一下这个驱动板的保护控制电路。驱动板使用的芯片是3525，这是一个双低触发器4013，这是一个 LM339， 它是一个内置4个比较器的芯片。我们首先把这个保护电路跑清楚。这个驱动板的保护电路比较复杂的，它主要是由这个芯片来决定的。它的保护信号呢，通过这个电阻这个3极管送过来的，而这个3极管的机器，它的控制信号是由这一路，也就是339的13角和14角它的电位来决定的。当13角和14角的电位是高电平的时候，那么就不会保护；是低电平的时候就会发生保护。339内置的4个比较器有4个保护信号的送入，才最终产生这样一个结果。这个电路比较复杂，339的输入信号就来自这个音角，也就是直流高压的电压监测，就是这个音角。还有一个 AC 交流音角，还有 KK 和 VK 两个信号，这两个信号来自于这个电源板。好，我们上电来测试一下。现在我对这个驱动板供电，这一个指示灯就是它的保护指示灯。我们看这个地方的保护指示灯，我们测量一下保护音角，也就是 SG3525 的视角。你看保护电压是5伏。下面我模拟输入 AC 和 DC， 看看保护电路是否不再启动。我先用芯片的供电电压来模拟输入的 DC 电压，写在这里。这个时候发现保护的指示灯仍然点亮。那么下边我再模拟一个 AC 交流信号的输入，接入之后，我们看它的指示灯就灭了。那我们检测一下，你看这个时候电压就已经变为高电平了，因此这个时候故障指示灯就熄灭了。好，现在输入模拟的 DC 电压和 AC 电压之后这个保护指示灯熄灭了，那说明这个板子上电出现保护，主要就是缺了2路信号中的1路。下面我们上电，看这个驱动板上边的这个保护指示灯就已经点亮了。那下边我们来查一下这个板子上边的 DC 输入信号和 AC 输入信号，看是否正常。我们分别测量这2路信号。首先测量直流，我们看一下直流监测信号是有的 8.7 伏，然后测量交流的监测，我们看交流监测信号是没有的。然后我们来查一下交流信号的电路，我们看这个驱动板上边的交流监测是从这根线过来的，然后通过2个470千欧电阻串联，通过这个电容滤波，然后从这个通波传递过来。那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来查找一下这个线路最终走到了哪里。经过查找发现这一端呢是从这个地方送入的。那这样我们就看到了交流的送入，这是交流的一端，通过一个2极管整流被送到这里，然后通过滤波送到了这个驱动板的 AC 监测端。 AC 的信号是通过这个2极管然后送到这里的。现在没有信号，那么就是2极管开路，要么就是整个线路出现开路。我们来检测一下，检测这一个2极管发现是开路状态，但是我在这个地方碰到的时候发现2极管又正常了。我们细看发现呢，原来这个2极管这个地方并没有焊接。我现在把这个2极管的左侧这一个阴极端
焊到电路板上，放电，来测试一下，看输出是否正常。这是输出的滤波电容，由于这一个电源它是音频功放上边的大功率电源，所以它的电压比较高。我们上电，好，听到继电器熄火之后，我们看输出电压158伏，非常稳定，那说明这个电源目前输出电压已经正常。下边我们重点就是测量一下它的驱动信号，看是否正常。如果驱动信号异常的话，很容易导致这个功率管的炸关。测量这个下关的3级驱动信号，看是否正常。上电，看到驱动信号的脉宽是逐步增大，说明它是一个软启动过程。我们看它的驱动波形是正常的。下面我们测量上关的驱动波形。好，我们看波形和刚才的基本一样，波形正常啊。那这个时候这个电源应该是没有问题了。至于这个粉丝朋友说上电一会儿就会炸关，那这种情况估计是由于保护电路出现问题导致的这个驱动异常的情况。现在看是没有问题的。那么这个电源的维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再见。